我做的炸酱面口味儿绝了吧？还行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干啥呀？我今天炸酱面做太好吃了，吃的都吃多了。你想不想让我吃？你不能上别的地方去放呢。这不是咱俩唠嗑？好啊，这烦人！我吃吧你呀、你能不能行了？那我也不是故意的，那我吃多了，你还不让吗？你上一边去，别搁这我吃个饭，你搁我这不是陪你讲话吗？我不用你陪，哎呀，你不用我陪，你用谁你陪？这陪我讲话，你这明显跑着我放屁。快吃吧你、能不能行了？好，我憋着，我行了吗？我憋着。哎呦我靠！哎呀，老公，哎呦我！我这不是今天炸酱面太好吃，没忍住吃多了。哎呀，快给我拿张纸擦擦手。滚！快滚！快点滚！快滚！